好，来看到瑞穗乡一位家长带着儿子去钓鱼的途中，发现路旁有一部幼儿单车，居然就当着儿子的面顺手将单车带走，占为己有。原车主呢，家长发现之后，在网络上发帖送给儿女单车生日礼物遭窃，瑞穗分驻所随即调阅了监视器，顺利查出窃嫌，并且找回车主的爱车。那么偷窃单车的家长在子女面前做了最坏的示范，最后被警方以窃盗罪移送法办。那这手机上小女孩骑单车的照片与现场查获的单车交叉比对，花费眼睛视力与精神查看监视器画面的警方，终于找到了遭窃的单车。找到了。而送给女儿3岁时的单车生日礼物失而复得，家长也开心致谢。警方透过监视器画面还原事发情形，只见原车主小女儿骑着单车，开心地跟父亲以及毛小孩一起散步，接着这部黑色轿车跟进不久又开出来，没多久的画面就只见小女孩徒步单车不翼而飞。警方于是锁定黑色轿车深入追查，果不其然，在轿车驾驶住家人赃俱获。经调阅监视器过滤后，发现有一只小客车设有重嫌，立即扩大调阅车辆行经路径，并在车辆最后出没地点附近一一查访。经锲而不舍抽丝剥茧后，于民宅外发现该失窃儿童自行车，全案经警询问后，依窃盗罪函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警方调查，这名窃嫌当时带着儿子准备去钓鱼途中，发现路旁这部幼儿单车，误以为没人要，就当着儿子的面再走，占为己有。原车主气的是在社群网站上发文协寻，警方也主动查办，最后水落石出，物归原主之外，也依窃盗罪嫌将偷单车的家长函送侦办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